我的家乡陕西印台是中国耀州青瓷的发祥地，是佛学大师玄奘遗经的圆寂地，是中国民间四大爱情故事孟姜女传说的诞生地，是路遥《平凡的世界》的创作地，更是世界优质苹果最佳的试生地。大家好，我是陕西省铜川市印台区人民政府区长李雅丽，今天非常荣幸为大家介绍果香瓷都印台。得天地之泽厚，凝自然之精华。上世纪四十年代，印台依托区位优势开始种植苹果，经过七十多年的发展，苹果已成为印台农业的支柱产业，也是印台农民的致富果。印台苹果品质优良，香甜脆爽，上世纪曾被国务院选为国宴佳品，并通过欧盟标准认证，出口东南亚、欧美等二十多个国家和地区，先后被授予中国苹果之乡、全国优质苹果外销生产地、中国果蔬无公害十强区等称号。北方青瓷之都，千年炉火不息，印台陈炉因陶炉陈列而得名，是耀州窑的重要发祥地，是现存唯一联系烧造从未断烧之地。陶瓷烧造从唐代至今已有1400多年的历史，其独特的制作技艺和文化风格在中国陶瓷文化史中留下了浓墨重彩的一笔。考古发现，区内金、元、明、清陶瓷烧造区达30余处，窑炉40余座，被誉为东方陶瓷生产的活化石。陈炉古窑址被列为全国重点文物保护单位，耀瓷烧造技术被列为首批国家非物质文化遗产名录，陈炉古镇被命名为中国历史文化名镇、中国民间文化艺术之乡，也是陕西重点打造的文化旅游名镇。献骨怀根出，官清马骨高，这是当年杜甫途经印台时留下的墨宝。印台从北魏设县至今已经有1600多年的历史，诞生孕育了明代清官寇慎、西北革命巨著景物墓、唱支山歌给党听的词作者姚小舟、全国优秀农村党支部书记郭秀明等仁人志士。境内有佛教圣地玉华宫、千年圣迹孟姜女祠等历史遗迹。特别是建国以来，国家在印台先后建设了王叔岸煤矿等8矿1厂，因此印台也曾经是陕西乃至全国重要的煤炭生产基地，这些都形成了独具特色的廉政文化、红色文化、陶瓷文化、佛教文化、爱情文化和煤矿文化。千年的文化浸润赋予了印台厚重的历史内涵。近年来，我们借力西部大开发、一带一路等国家战略，紧抓铜川建设西部传统产业转型、升级示范城市这一机遇，坚持高质量发展，大力实施果业立区、工业强区、文化兴区三大战略，加快建设工业转型创新区、现代农业示范区和文化旅游特色区，站在新时代，立足新起点，印台人将以诚相待，以信聚首，诚邀八方来客，携手各界人士，谱写果香瓷都转型的新篇章。